有点正读经活动才开始。有心经，还有弥勒救苦真经。心经1遍，弥勒救苦真经3遍。各位点传师晚安，各位前贤晚安。同学是周美惠跟女儿一楼一起带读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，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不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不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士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胜。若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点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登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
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智慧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红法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家祥云去成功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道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踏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胜，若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护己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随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稳圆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3前对儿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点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
老母降下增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时候，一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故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应正好山胜，落在中原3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不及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谷东，南北2极连中续，稳圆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五顶山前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
是得西来白杨子，香而点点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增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扣，1扣，再扣，3扣，4扣，5扣，6扣，7扣，8扣，9扣，10扣手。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大法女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回向于郭秋兰前贤，回向于郭秋兰前贤，祈求诸天仙佛菩萨，祈求诸天仙佛菩萨，调解患者与他所有有情众生，了解患者与他所有有情众生无形大德的恩怨，无形大德的恩怨，令其解冤释怀，令其解冤释怀，助其减轻病痛，
助其减轻病痛，病魔折磨之苦，得以早日康复，身心健康福慧增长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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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恩后学导读到此。各位检察师晚安，各位同学晚安。谢谢美惠浅显导读，谢谢各位浅显晚安，也谢谢大家一起诵经哦。大家晚安。感谢浅显慈悲啊，感恩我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表坛师慈悲，大家晚安。大家晚安。各位领各位组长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同学们，大家晚安。领任晚安，领任晚安啊！优秀的前贤啊，晚安哦，晚安，再见哦。前贤们晚安啊，领任晚安，晚安。